超体对抗模式上线后有什么影响呢？这期新版本终于上线了，新的超体对抗模式可以说是大火。那么这个模式火了之后对游戏有什么影响呢？小伟认为有两个。一，特种作战要凉凉。超体对抗模式上线后对特种作战模式冲击太大了，因为这两种模式都是主打特种职业，可超体对抗玩法比特种作战丰富多了，不仅职业更多，有高达八种职业，而且每个职业的技能也更多，一个常规主动技能，一个被动技能，还有一个大招技能，而特种作战兵种只有五个，技能也没有超体对抗丰富。最关键，超体对抗还有插件系统，也就是其他游戏中的天赋系统，每个插件的技能效果都不同，而且超体对抗在前期每个人都多一条命，所以超体对抗各方面的可玩性都超越了特种作战，如果特种作战不改动将会凉凉。二，经典模式短期会流失大量玩家。虽然创意工坊的模式都是近期开放的，但超体对抗在近期是可以随便玩的，毕竟是一个新模式，光子都想让玩家去玩玩。而且超体对抗上面标注了在新赛季会计入排位分，也就意味着超体对抗以后也能上分，所以超体对抗的加入必然会导致短期内经典模式的人数流失。小伙伴们，你们认为还会有什么影响呢？好了，我们下期见。